今天就来画一个谁画谁好看的超上镜小猫妆。应该在眼皮消一下肿，底妆的话会上的稍微厚一点，再叠加一点点遮瑕到我们的雀斑这里。上完了之后，再用这种大粉扑给它边缘晕开。OK， 忘讲了，咱们拿出一个这样双头的修容笔，用它比较深的这一头呢，给我们的鼻子这里画一个3段式鼻影，鼻头和山根粗一点，鼻中这里细一点，这样我们侧面看上去呢就是那种小翘鼻。再用另外一头修我们的脸颊部分，再拿出一个这种比较贴合我们鼻子结构的小刷子，把这个晕开。特别是我们的鼻中这里是一定要是最窄的部分，我们今天眼睛这一块给它往上提拉了一点，给它提拉成这种小猫的感觉。最后就是我们的脸颊部分了，脸颊部分直接用手啊，或者是说拿一个这样的小粉扑啊，都可以。看用手也是可以推开的。OK， 这个时候我们开始上提亮啦，上一点点就可以的。脸颊这里也来2笔，那再用一个小粉扑给它拍开。我们再上一个比较嫩一点的腮红，稍微的提亮一下气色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开始定妆了。定妆的时候我们也不要拖拉，是那种垂直的按上去，因为我们粉饼定的粉感会比较强，我们用定妆后消除一下粉感，这样厚厚的上一下。眉毛稍微的画一个毛流感细挑眉，稍微上挑一点的，有一点点凌厉感的，就是综合了五官那种圆润的感觉。这是画的真的是美化，跟这边是一样的。然后一定要用染眉膏把我们的眉毛染的这种稍微的柔和一点，跟我们头发是一样的颜色。这边是染的，这边是没有染。可以画完眉毛之后呢，我们开始眼妆部分，先给我们画一个内眼线。下眼皮贴完一半之后呢，用我们的指甲尖尖往后一拉，然后再按下去，让更有支撑力。右边眼睛的话有点肌无力，用我们这种折角刷蘸取深棕色的眼影，把我们瞳孔正上方的这个位置往上画，直接画到双眼皮的位置。OK， 这是我们的内眼线，把我们自己的睫毛稍微夹翘一点。夹翘了睫毛之后呢，贴面到睫毛往上拉一拉，这样拉出来更翘。再用刀锋刷画出一个下至，用的还是罗小曼02号色哈。画完下至之后，蘸取卧蚕色，是画在我们卧蚕的后半段，然后最后蘸取我们的藕粉色，涂在我们的卧蚕中间，然后再用另外一头蘸取 bling bling 的涂在我们的卧蚕中间。蘸取我们的卧蚕色，晕染一下我们的眼睛后半段，然后再蘸取 bling bling 的叠涂在我们的眼睛中间部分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拿出睫毛夹，要把我们的上睫毛夹一下，不然会有点太塌了。然后我们再拿个 A 型的改变一下我们右边的眼尾，给它贴的往上一点，左右眼的眼尾都给它贴宽了，一簇。这样我们上下睫毛都贴完了，我们拿出一个眼线液笔，从我们的倒数第2簇睫毛这里。就可以开始画了，往后延伸到这里，从我们的下至往上画这个三角形，就是我们该填充的部分。然后我们拿出一个小火描刷，蘸取有一个修容色，把我们的鼻子山根这里稍微的给它画的往外扩一点，画一个双 C 线。还有我们的鼻背比较重要的地方，这个一定要很窄，然后再点一颗痣，点在眼下，还有我们的鼻子，还有面中。然后现在这个时候我们可以上腮红啦，下巴再做一下，包括我们的耳朵这里也是可以扫上腮红的，再叠加一点点玫红色、荧光色的腮红，用一个小粉扑蘸取我们的哑光高光，提亮一下面中，再提亮一下我们的鼻头和鼻背，顺便可以把我们的卧蚕也提亮一下。然后拿出一个唇线笔，把我们的嘴角开一下。如果喜欢唇珠的，这里一定要画，就是画一个小 M， 我可以这样离远点看，这个就是有一个唇珠了。再拿出另外一头的小沙子，唇线也这样印开，稍微的把我们自己的嘴巴盖住一下。这个时候我们来上色，然后我们先用一个灰粉色打底。其实这个时候你们可以不画了，但是我想画一点稍微有一点点韩系的口红，会叠加一个深点的颜色，叠涂一点点镜面的。但是我感觉就是这个水光肌稍微有点自然了，也涂一点点这种 bling bling 的高光膏，可以这样的一个韩系小猫妆就画好了。